面整条街。对，还有吗？哦，你们招牌挂起来就可以做生意了，你们还有工会。哦，在越南不行，偷偷做而已。为什么？你真的算得那么准，他有他的道理的啊。你真的算得那么准，人家过来给你看，你人家跟人家讲说，你本来比郭台铭还有钱，哦，但是你今天娶这个老婆，克你一辈子。那怎么办？回家把老婆休掉啊。他说你这个儿子克你一辈子，把他掐死啊。有呢，我们最近发生一个命案，两三个月前而已，哦，一个老太太，她去算命。他们家里面刚生一个孙子，不到两个月大。他说：“你这个孙子出来就是要，他活着你就会死掉。”结果你知道他带孙子的时候的话呢，他偷偷把那个孙子带到垃圾堆那边，把他丢掉。结果孙子死掉。哦，判刑，两个都被判，阿嬷被判，哦，算命师也被判。人家相信你啊。你跟着你行为去做，你完蛋了，是不是？所以他们越南是禁止的，每个地方法律不一样。